有一天，科学家们在实验室里研究着化学反应，突然发现了一种奇怪的变异酶。这个酶居然有着超级厉害的特技，它可以分解塑料瓶。是的，你没有听错，那种你每天都在扔进垃圾桶的，让地球逐渐被塑料淹没的东西，终于有了对手。这一壮举的背后可不仅仅是偶然，它其实是受到了一位细菌的启发。这位细菌可是在垃圾场里吃塑料的行家。这位细菌的发现可是大新闻，像是发现了宇宙中的外星生物一样。科学家们当然得仔细研究这位细菌吃塑料的秘诀，要不然怎么解决塑料污染的问题呢？于是他们摩拳擦掌，开始研究这位吃塑料的细菌。他们不仅仔细观察了这位细菌的吃食习惯，还深入研究了它的肠胃道和食道。当然，全程都是用显微镜仔细观察，不要以为科学家们就会直接吃细菌的内脏，虽然有些科学家确实挺怪的。终于，科学家们发现了问题的关键所在。这位吃塑料的细菌其实分泌了一种神奇的酶，这种酶就像是它的胃液一样，可以把塑料变成它的食物。于是，科学家们不禁产生了一个疯狂的想法，能不能把这种酶用在全球的塑料垃圾上，让它们都变成细菌的美食呢？于是，科学家们开始了一项伟大的冒险，他们决定要制造出这种酶，并看看它是否能够像在细菌的胃里一样，在塑料垃圾上发挥作用。当然，这项工程并不是一帆风顺的，他们得费尽心思，进行了大量的实验，细心地对这种酶进行微调，就像是一位料理大师在研究如何调出一道美味的菜肴。最终，他们做到了。他们成功地制造出了这种分解配塑料的变异酶。而这并不是偶然的成功，它是经过无数次试验和不懈努力才得以实现的。就好像是在大烹饪比赛中，经过一番波折，终于做出了一道完美的菜肴。但最让人惊喜的是，科学家们在不经意间对这种酶进行了改进。传统上，自然界中分解塑料可能需要数百年的时间，但这种变异酶仅需数天就能完成相同的任务。这就好像是在炒菜时无意中加了一些特别的香料，结果让菜肴更美味了。这个发现无疑是令人振奋的好消息，它为塑料回收和再利用提供了一种更快速、高效的途径。就像是在派对上突然发现了一种更好吃的小吃，大家都兴奋不已，争相品尝。这一发现意味着，我们或许终于找到了一种更环保的方式来处理废弃塑料，有望减轻全球塑料污染危机的压力。科学家们将继续深入研究这一发现，以期将其应用到实际生产和环境保护中。他们要在全球塑料污染派对上，让这位新来的变异酶成为最受欢迎的宾客。希望未来我们能够看到更多关于这一方面的好消息，为地球的可持续发展贡献力量，就像是在派对上，大家一起跳舞，欢笑着度过美好的时光。